我那天就是这样打开之后，我找手这样打开的，你就再压一下啊，那肯定就碎掉了，因为你这用力肯定会压碎啊，就相当于力道刚好压到这个位置，对，就这样子，你大概就是的，这样子，对，正常我们打开是这样打，哦，它有一个口，然后你大概就是在这个角度，让它你大概像那个，就这样子打，是的，好，一打开就裂了，这也太脆了，屏幕是个玻璃啊，这个画的挺多的一天。这个是通病是吧？不是，这不叫通病，这是人为损坏。会影响那个？不影响数据。不影响数据。对，它两个东西都不影响数据。大概1个多小时。1个小时，对。这晚上是几点钟？你要晚一点来拿对吧？啊，对，我可能等。那可以找我。那我到9点左右。9点左右，好。对，我就下午。那你加我微信啊？也行。我一般看到捏碎最上面的蛮多的，就是捏最上面，有的是这样子掰啊，捏碎这里。我那天就是捏是掰这里，对，力道刚刚好。我也没有想到这么脆。它是玻璃啊，你就像家里那个玻璃，你去掰它也掰碎的呀。没那个框你也能给它掰碎，一样的。但这个换那个屏幕的话，不会影响我的。不影响数据，不影响。那只是插在这上面，下面都不动了。这背过我去。帅哥，你这个电脑以前是换过屏幕的？你这电脑以前是换过屏幕的？对，我这本来就是20。难怪，那屏幕都换过的，然后背光都是后装的，但是也是能用，不影响。对，反正只要它能用。我再跟你说一下，它是原本是换过的，不是我换的，背光也是换过的。就是说是买个笔记本自己会发到你那儿，到时候升级一下。内存升不了，现在内存什么东西？现在苹果的电脑内存它是不支持升级，不支持升级哈。对，要么你就买高配，你买低配它就不支持。买高配的，高配不价格太高嘛？我想着。但是它现在就是以前老的都能升级，所以它现在就是故意做成不让我们升级的。新版本的那种笔记本都不行了哈。对，它做到 CPU 上面，我们没法去拆装。哎，对了，那个他现在不是出了那什么单独出屏幕了嘛，对不对？显示器。单独出那个显示器跟那个什么了，跟那个 Studio， 跟那个小盒子的那个。就 Studio 嘛，就1万多嘛。主机能不能升级啊？那个主机只能升级硬盘，但你没意义啊，你还不直接买一个那个配置稍微高一点，直接装好不就好了？行，好的。因为那个 Studio 现在好像价格也便宜很多了，是吧？对。行，好，谢谢啊。好，没事，好，你继续用吧，好，拜拜。好。你这个马上好了。马上好了。哎，那你还不如直接等着拿走了。就最后的装机的工作。屏幕都已经敷上去了，就是打螺丝。出口就建设银行那边，